里是原来如此实验室，我是刘楠，我是段毅。生活中司空见惯又充满疑惑的问题在这里，为您求证，为您解答。好奇心是人们的天性，保持你的好奇心，生活中天天都会有精彩。这是谁在那儿打呼噜呢？还这么大动静？我是观众联络员段毅，这个呼噜声是四川成都的李秋菊观众发来的。他给咱们发来这段音频干什么？是这样的，李秋菊观众的丈夫他在睡觉的时候时常会打呼噜，而且随着年龄的增长，这个呼噜声还越来越大。他听说打呼噜是一种病，所以他赶紧来问问咱们，这个病它有没有危险，有没有办法缓解的？这个问题我就能回答您。这打呼噜它就是一种病，您赶紧上医院，对吧？怎么能这样糊弄观众呢？可是打呼噜它就是一种病啊。没错，打呼噜严重了，它的确是一种病。可是具体问题得具体分析。咱先听听观众们都怎么说。我觉得它是一种病，反映身体不好的一种现象吧。平常我爸爸都打呼噜，他睡觉时候打，这么着。跟危险没觉得有什么关系，就是打呼噜如果严重了，可能是不太好。年轻人的问题不大，老年人就容易憋着。对收集到的百姓观点可以汇总为：一、打呼噜是一种病；二、打呼噜并不危险；三、打呼噜是不是病因人而异。观众的答案是五花八门，可是依我的经验，打呼噜就是一种病。等等，你忽略了另外一部分观众的答案。是不是病得因人而异？这不见得吧？你看打呼噜它影响睡眠，这就是一种病。他这点提示还真准确。打呼噜究竟影响不影响睡眠呢？来看实验。打呼噜会影响人们的睡眠质量吗？针对这个问题，我们来到北京同仁医院睡眠中心进行睡眠实验。参加本次实验的志愿者分别是来自山西大同，有2年打呼噜历史，今年45岁的殷大姐，和来自北京，今年56岁，已经打了21年呼噜的出租车司机张师傅。睡眠实验通常在晚上进行。夜幕降临，我们的实验即将开始。首先，医务人员要给2位志愿者做实验前的准备。这些安放在志愿者身上不同部位的电极，会敏锐地捕捉到他们睡眠时的大脑运动情况、呼吸状态以及心率、脉搏等数据。医生很快就看到了殷大姐和张师傅的睡眠监测图，这是他们的气流监测图。正常的气流就像这样匀速运动，起伏规律，而2位志愿者的气流起伏较大，运动也没有规律，这说明他们都打呼噜。再来看看这几组脑电波数据，张师傅的忽高忽低、起起落落毫无规律，而殷大姐的则比较平缓。医生介绍说，脑电图是记录人们睡觉时的脑部活动，活动越激烈，电波图运动也就越频繁，睡眠质量就越差。由此可以判断，殷大姐明显比张师傅睡眠质量好。实验结果，我们得出了这样的结论：志愿者殷大姐打呼噜，但是睡眠质量很好；志愿者张师傅也打呼噜，睡眠质量则较差。睡眠质量好坏与否跟打呼噜没有直接关系。你的实验的确是证明打呼噜的人他也睡得香。对。难道打呼噜真的不是病吗？通过一个实验还不能得出结论。别忘了刚才我的观点啊，
打呼噜究竟是不是病啊？得因人而异。那你给我分析分析，这四川成都李秋菊观众的丈夫，他打呼噜到底是不是病吧？好，我这就给你分析。不过咱们还是得先从人为什么会打呼噜这个问题开始。我有模型，这就是今天的模型。专家，给他介绍一下。这个呀，就是咱们上呼吸道的剖面模型。大家来看，这个小家伙叫悬雍垂，就是我们日常所说的小舌头。在我们平常站立的时候，小舌头是处在下垂状态的，但是当我们睡觉的时候，小舌头就躺下来。小舌头的位置处在呼吸道的门口，它扮演了一个闸门的角色。如果闸门没有闭合的话，空气就会自然流通，就像这样，非常的顺畅，所以也不会发出呼噜声。如果悬雍垂发生了肿胀，它必然堵塞呼吸道，这个时候要想做到呼吸顺畅，就比较吃力了。这就打呼了。那这种情况，它的肿大算是病变吗？当然算了。可是你知道造成病变的原因是什么吗？上火、发炎。有请专家。引起人们打呼噜的原因很多，悬雍垂肥厚是引起打呼噜的一个重要原因。那么由于炎症啊、肥胖啊，这些都是引起咽部这些组织结构肥厚增生的一个重要的因素。专家说了，造成打呼噜这个病因会很多，所以说吧，病变越严重，呼噜声就越响。那你说说，能有多厉害？这拿出你的实验，专家还有资料啊。你看，这回他猜错了，这回我拿出的是一本小说。英国著名作家狄更斯1836年出版的小说《皮克威克外传》中，塑造了一个奇特的人物形象乔。这是一个胖小孩，爱吃爱睡，而且睡觉时还会发出响亮的鼾声。狄更斯还在这本小说中提出了睡眠中的呼噜有可能是一种病症。于是在上个世纪初，医生们把这种疾病命名为皮克威克综合征，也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症。同时医生们还认为，得这种疾病的人很有可能会在呼噜中丧命。匹克威克综合征，这应该是打呼噜的极限了吧？极限？你听过皮克威克打呼噜吗？不要忽视我的想象力。想象力？我还是让你来感受一下呼噜的威力。呼噜声到底能有多大？您大概无法想象。我们用专业的噪音测量器分贝仪来测量一下。来自山西大同的殷大姐，她的呼噜声为90.5分贝。另一位志愿者来自山东淄博的王先生，他的呼噜声有97.1分贝。90.5分贝、97.1分贝，这样的声音到底能有多大呢？让我们来做个比较。过街天桥上的噪音为95.1分贝，小轿车鸣笛的声音是111.9分贝，公交汽车启动离站的声音108.5分贝。是东江名校小学的学生。人在嘈杂环境里大声说话的声音是90.7分贝。实验结论总结，采用分贝仪测量的方法，我们得出了这样的结论：志愿者殷大姐的呼噜声与人在嘈杂环境里大声说话的声音大小几乎相同。志愿者王先生的呼噜声则比过街天桥上的噪音还要大。这呼噜声越大，说明病得越严重，那也就说明越危险。所以啊，我建议您这位四川成都的李秋菊观众，您赶紧去买一个分贝仪，趁着您爱人睡觉的时候来测一测他这个分贝值到底是一个怎样。您可千万别信他的，咱还是得听专家的。
打呼噜是一个常见的现象，它的危害性大小呢和这个呼噜声音的大小呢并没有很直接的一个关系。那么评估打呼噜是不是有危害呢？主要看这个呼噜声过程当中是不是存在有呼吸暂停，也就是呼吸声当中是不是有一些间断。我觉得这个模型肯定有问题。你想啊，要是人体一切正常，这个也没有小舌头肿胀的情况下，气流通过呼吸道的时候应该是一路顺流直下，除非碰到了什么障碍才会运转不灵产生呼噜。那也就是说，障碍越大，呼噜声就越大了。你说的没错。那专家也说了呀，这个呼噜声的大小和危险性没关系啊。危险，记住专家强调的这个词。专家说打呼噜声音的大小和危险性没有关系。我先问问你，打呼噜会有什么危险？这你看答不上来了吧？先来看看我做的实验。在我们的监测中发现了异常，打呼噜声高达97.1分贝的志愿者王先生，睡眠过程中还伴有呼吸暂停现象。从他的睡眠监测图上可以看出，他呼吸暂停频率很高，1小时竟然有40多次。让我们来随机调查一下王先生这次呼吸暂停的时间。竟然长达82秒。那么一个正常人憋气的极限是多长时间呢？我们将对北京好沙健身俱乐部里的游泳教练和游泳爱好者进行一个憋气测试，以他们的憋气时间来与志愿者王先生的呼吸暂停时间进行对照。游泳爱好者小梁憋气28秒，体校游泳专业学员刘恋憋气67秒，好沙健身俱乐部游泳教练韩健憋气88秒。实验结论总结：专业游泳教练韩健游泳池里憋气88秒，志愿者王先生睡眠憋气82秒，两者憋气时间几乎相同。同样是憋气啊，而且时间也差不多，只不过一个是有意识的，一个是无意识的，那区别在哪儿呢？窒息就会造成缺氧，时间一长，人的大脑、心肺很多脏器都会受到损失。如果再严重下去，直到发生生命危险。那位教练憋了88秒呢？那很危险呢。这个情况不一样啊。韩健教练首先他是在大脑非常清醒的状态下进行憋气的。再一个，你注意到了没有？片子里他在憋气之前先深吸了一口气，同时他是经过长期训练的，他的心肺功能是要超过正常人的，所以说不会有生命危险，并且他可以随时终止憋气。终止憋气？对呀。哎，对了，那些睡眠呼吸暂停症的患者，他们不也是暂时性的停止呼吸吗？那不一样。比方说那个志愿者王先生，他憋气憋了82秒钟。并且他是在一种无意识的状态下憋气的，也就是说他没有办法控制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你想想这有多危险。是这样。那这位志愿者要是再憋长一点就危险了。缺氧造成的大脑以及其他脏器器官的损伤是逐渐加重，所以即便是短暂的呼吸暂停也应该引起充分的重视。哎呀，那我们赶紧去医院啊，把这个地方给弄通了，那就好了吗？弄通？你是指把它打开是吧？对啊。这是模型，它好打开，你随便把人的身上能打开吗？哎呦，过程没这么容易。我就是打个比方嘛，那你让我该怎么回答观众的问题呢？专家，听专家的。四川成都的李秋菊观众你好，
你提的问题很要害。那么打呼噜它的危害呢，主要是看它有没有睡眠呼吸暂停。如果您丈夫在睡眠过程当中出现频发的呼吸暂停现象呢，那么就要到医院去看一下了。那么治疗睡眠呼吸障碍呢，主要是手术治疗和呼吸机治疗。同时呢，我们减肥呀、侧卧睡眠呀，或者是戒烟戒酒啊，对这个疾病的治疗呢，也会有很大的帮助。打呼噜在日常生活中它太常见了，很多人也都知道这是一种病，但是这种病有多大危害，这是我们不了解。四川成都的李秋菊朋友，今儿看了我们的节目，你一定找到了自己的答案。这位四川成都的李秋菊观众呢，给您一个建议，您可以牺牲一下您的休息时间，仔细观察一下您丈夫打呼噜时候的情况。如果有必要的话，一定要及时的选择合适的治疗方式。对。还有你，生活中遇到了类似这样的小麻烦，赶紧和我们的节目组联系，由我们来为你解决问题。要知道，日常生活中很多事情啊，原来如此。他们似乎无处不在，在我们的脚下建立黑暗帝国。老鼠悄无声息地入侵我们的生活，导致我们的噩梦连连。他们偷吃食物，咬断电线，传播疾病。如何对付这些不速之客？生物灭鼠、器械灭鼠，还是使用药物对付老鼠呢？原来如此，敬请收看。